我们语言是相通的，我们文字是相通的，这一切都没有任何障碍。我们去台湾演话剧的时候，我们也受到很大的欢迎，特别是他们当看到我们的比如说像茶馆啊，像天海碧楼这种戏去了以后，老一代的人会感动的热泪盈眶，新一代的人年轻人会看到说，哦，我们的根是这样的啊，中国的文化是这样的，就是说我们的先辈过去是这样一个生活状态，那么他们也看到了文化的东西，也能感受到乡音的这种好听，觉得哎呀，北京话好听，普通话好听，就是这个都是我们相互之间没有任何障碍的一种交流，这个特别好。对，觉得没有困难，我们是随时准备的，你传递过去，我们一定去演。没问题。